首先，勤洗手，打喷嚏用衣袖或者是手帕掩住口鼻，希望变成大家的基本反射动作。朋友啊，大家这会一起来做防疫。首先，勤洗手，打喷嚏用衣袖或者是手帕掩住口鼻，希望变成大家的基本反射动作。朋友啊，大家这会一起来做防疫。